张局，等会儿起床把那个换下来的床单洗了啊，听到没有？我去干活去了。NPC 又固定刷新了啊，看到它我就知道起床时间是对的。包谷包才是永远的神，起床先干2个，再干1个。今天去摘玉米苗，然后再给其他作物施点肥。我勒个豆，下雨啦，家人们！我刚摘完1片，然后又搬了这么多，准备继续摘呢。就沿着这个路的2边摘就行了，结果下雨了，我还是摘完再回去吧。现在还给它弄点这个有机肥做底肥，管它活不活，给它安排上吧。哎，后面们下班了，刚刚不是说要下雨嘛，结果下了2分钟它也不下了，所以呢我就把那玉米苗全部搬来摘了。看看我们的育种基地在那里，有一点点白色那里。这上面这些是我们的果园，那边也是果园。其实我们地里面全都是果树，看看，这是果园里面的小路。我就把那个玉米苗沿着这个公路2边摘的，就是那个有土的地方摘一点，没土的地方就不摘了，它活不了的，没土，全是这个石头。看吧，我们的地都是这种石头，玉米苗种下去活不了的，要给它找点有土的地方种。现在回家。哦，不对，不是回家，差点说错了，是回那个育种基地继续摘苗子。哎呀，看看这遍地都丢着装备，我是走一路扔一路。还有个好 homie， 他说要这个野葱，我没时间挖呢，过几天我给你挖，看到没有？哟，这野葱行不行？你就说，而且它也有那个像蒜苔一样的东西，我感觉这应该和大蒜是一个品种吧，它应该叫野蒜，而不应该叫野葱。哦，看就是这个，看到没有？它不就跟蒜苔一样吗？为什么它叫野葱呢，而不叫野蒜？你看，哎呀，这真好啊，这么大一根！哎呀，过2天搞点泡到我们的泡菜坛里面。哦，我要跟你们说一个搞笑的，上一次我买了3个泡菜坛嘛，有2个到了，有1个寄丢了。过了10天，他又给我补寄了1个过来。昨天我去拿快递，拿回家之后拆开发现它是坏的，然后现在又开始补寄了。这里有一颗萝卜花啊，看到没有？居然是紫色的，紫色的比较有韵味。哎呦，看这个，这个是蛇莓，这个好像也能吃吧，但是不太敢吃了。这个是豌豆，豌豆荚，现在还嫩着嘞，等它再长大一点点就可以用来炒着吃，整个豌豆荚用来炒着吃。再老一点就剥豌豆米，看看这么多。这边是开花的什么菜啊？不认识的菜，开得像油菜花一样。前段时间不是说梨花还没有开吗？你看现在它开花了。忽如一夜春风来，2棵梨树开花了，哇，还挺好看的。它这个叫什么花穗，居然是粉红色的。等一下拍个动态发到壁纸里面啊！哎呦，2颗就2颗，哎，那边怎么还有1颗？哎，那边怎么还有2颗？是我记错了吗？我们家怎么这么多梨树了？几年不回家，这果园里面真的越来越丰富了。过来看看，哎呦，这么多，这一颗这么小，这么小它还开花。那边还有，哎呦，那边怎么还有几颗啊？哟，这好像是2个品种啊！你看，那棵梨树的叶子是绿色的，这一棵是红色的。哦，它没展开，哎，它展开了就是绿色的了。我是怎么回事呢？看看今天把这个玉米苗都摘完了，那里剩了一点点。这边呢是水果玉米，水果你看这么大一片，就长了这么几颗，把这几颗搬回去栽到我们家旁边，然后就收工了。今天好了，种好了，水果玉米就这一排，10颗。这边是我们昨天种的番茄，看看这个番茄都已经滋润起来了，今天又给它丢了一点肥，这边全部都丢肥了。还有这个辣椒苗，辣椒苗也是滋润起来了的，给它丢点肥，看它能不能吸收。这边是生菜，我觉得这次成功的几率很大，我感觉都能活。
收拾一下，找点菜回家做饭。看看大桶、小桶、大锄头、小锄头，哎呀，都不好拿。也不知道今天晚上吃什么菜，但是我就看中了这一颗。虽然我不喜欢吃这个菜，但是它要老了，知道吧？看着它老去，我太难受了，所以我现在就把它砍回去吧。看看多新鲜呐！不过怎么变成黄毛了？头顶发黄。前几天还那么小一个，这才2天，长这么大一个了。实在想不到做什么，做个排骨吧。昨天买的，现在冻得邦邦硬了，搞点出来解冻。哎呀，发明空气炸锅的人真是个天才！看看，排骨、土豆、包谷包还有垃圾食品一锅炸。这个排骨提前焯过水，又煮了半个小时的，它现在已经熟了，看到没有？酥酥脆脆的。再来点这个辣椒调料。哎呦，这不就是那个叫什么烤肉吗？不对，像那个叫什么肉来着？哎，汉堡，你怎么又来我家啊？汉堡，你怎么口水掉到下巴上面啊？啊？你为什么不看我？你为什么要看我这坨肉？啊？啊？啊？假装不在意吗？不在意，那我吃喽。啊？哇，好酥脆呀！看看汉堡瞪大了眼睛，口水都流到下巴上面了，汉堡。哎呀，好脆呀！那，骨头都炸脆了。这个排骨烤的是真好吃啊！再裹点这个辣椒面。哇塞，汉堡！哇塞，花椒！哎呀，可惜了，马二没回来。马二没回来，你们2个不准吃饭。想吃吗？等我吃完给你舔那个棍儿啊！哎呦，汉堡的口水要从眼睛里面流出来了。来，给你流了一点，拿去吧。好，含着去吧。他会用脚踩着撸串的。你们看汉堡，他背对着我，假装不在意，但是我只要一吧唧嘴，你看他的耳朵就在那里听，看看有没有东西掉地上。汉堡，过来，过来，我给你吃，快点！当当当当当当，还给你留了一点肉哦，快吃掉！哎呀，哦呦，好脆呀！这个骨头都已经是脆的了，我都能咬动。看看花椒，花椒。哎呀，让开，我在把你们的碗归位呢。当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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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呀，汉堡，汉堡，你干嘛让着他？快吃汉堡！哎呦，哎呀，哎呦，呦呦呦！哎呀，拉不住，好吧，汉堡你没得吃喽。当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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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当，那，是吧？哎呀，也算是吃上啦。干嘛汉堡？你们吃好的，我吃垃圾食品啊！你还对我的垃圾食品有打算啊？哎呦，你看你那口水哟，想不想吃？这次给你留了很多，拿去吧。汉堡在那里撸串了，你看，干嘛又吃完了？哎呀，你的口水都要从眼睛里面满出来了，看看这椒盐排骨，哎呀，汉堡被迷得不要不要的。想吃啊？给你闻一口气好不好？香不香？那还给你留了一点，啃吧。哎呀，看什么？快点把你这碗吃了。给你买的狗粮你不吃，我不会再喂你好吃的了，知不知道？等你把这袋狗粮吃完为止。我最后给你一小块肉，吃完了你就得吃狗粮，你不吃我就不会给你好吃的了。
干嘛呀？我要睡觉了。快回去了，快回去了，我要睡觉了，知不知道啊？睡觉知不知道？把这碗吃了。不吃啊？哟，不吃回去吧啊！我要睡觉了啊！我要睡觉，我要关门了，快点！我真的要睡觉了。那最后一次啊，最后一次对你这么好了，我跟你讲，这个肉包是马二的，马二不回来，你们都不准吃，听到没有？要不然你就去把马二找回来，以后你就只能吃狗粮，花椒就只能吃猫粮，冻干都不给了，必须等到马二回来，给马二留着。上了个厕所啊，汉堡这家伙是真能吃啊，这么大一碗，真的我都可以吃饱了。哎，哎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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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呀！不要吃这碗马二，这是狗粮，不要吃这个。你从哪里回来的？不要吃这碗。不要吃这碗，不要吃这碗，给花椒吃啊！给汉堡吃。哎呀，汉堡过来了，快把门关了！哎呀，来不及了。汉堡，你又过来干嘛？我跟你讲，你刚刚你才吃了，不要过来了。哎呀，你终于回来了！2天没回来了，我以为你死了呢。哎呀，不好意思，哎呀，说的太严重了。等一下啊！哎呀，地上的不要吃了，地上的不要吃了。来，先吃个肉包压压惊啊，先涮嘴，漱口。那这个给你，快把它舔干净，不要浪费了，自己扒着舔，快点吃吧。哎呀，马儿终于回来了，不然这么多东西怎么吃得完呀？啊，汉堡，你在看什么？我不会再给你吃了，你吃了1碗米饭，1碗猫粮了啊！给你的自己的狗粮你还不吃呢？这不是你的狗粮吗？拿去，快点吃。看看，挑食是吧？我1个星期都不会喂你了。哎呦，看来马尔真的快饿死了才回来。你看，他已经出去了，这是第3天了才回来，不知道走了多远。我估计都快走到镇上了吧。哎呀，不要吃这碗，这碗是狗粮。汉堡，你在干什么啊？哎呀，这个汉堡真的是个贪吃鬼，吃了那么多，你是真的不知道饱啊！你看，这肚子都鼓鼓的了，还在吃呢。马儿呀，哎呀，马儿，快过来，让我好好看看你。哎呀，马儿你又亮了哎。出去干嘛了？闻到味道了？来，快点吃。哎呀，吃完再给你冻干啊。汉堡，你到底要干嘛汉堡？哎呦，张小雪又在楼上叫。我跟你们讲，马二他每天要走多远啊？他每天如果是一来一回的话，他可能要走10多公里，因为他在另外一个村还有一个家，我们这边是他第2个家，但是他在另外一个村住在哪家我不知道，只是听他们讲在那边他有一个家。有时候我去上街呢，在别的村都能看到他，去山顶干活又能在山顶看到他，真的，他非常能跑，就一直走，不知道走去哪里，还是去找别的小母猫。我也不知道马二每天都在忙什么，他回来吃完饭他就走了，回来可能停留个20-30分钟吧，有时候回来几分钟，匆匆吃完就走。还好今天他回来没有叫，我都没听见声音，可能是饿的没力气叫了。以前每次回来的时候到很远，到家旁边就开始叫了，哇哇叫，就让你知道他回来了，就给他准备吃的。所以我就给他准备好，他回来就吃，吃完就走，让他赶路。哎呀，这次是真的饿急眼了，你看，还要吃啊？哎呀，哎呀，真的是饿了，快点吃，我给你端碗水。来，水。给他端水他是不会喝的，但是
你们不是说要给他准备水吗？其实每次准备了都没喝，这次再给他，他不喝，以后都不用准备了。其实以前我都没有准备的，他在外面跑的就到处都是水潭子。虽然现在天干了，但是也有那种小坑，比如说什么塑料袋上面啊有一点积水啊，或者是那种叶子上面的露水啊，他就舔那个吃，他不会吃你那个给他端的水的。溜过来干嘛？来，把这碗水喝了。你也不喝水啊？还好今天马尔回来没有叫，要不然花椒就过来了。花椒没听到马尔叫，他是不会过来的。在找什么啊？在找你的红罐罐吗？你以为他不知道红罐罐在哪里吗？他是知道的，在这个屋子里面。干嘛？我让你舔那个袋子，你不舔啊？都没舔干净。你看马尔开始舔了吧？来，给你一个，是不是？你看汉堡都不吃这个冻干的，好吗？他只想吃肉，才不给他吃呢。过来，马尔，快点过来。马尔他是记得他吃过几种东西的，肉包、猫粮，他最爱的就是这个冻干。每次回来没有吃冻干，他就到处找，找到红罐罐，他就在那里扒呢。马尔，哎呦，你看看，不知道瘦成什么鬼样子了，我再给他称一下啊。哎呦，我的天呐，他出去跑了3天，又轻了3两，之前是7斤7嘛，现在7斤4了。哎呀，这个臭马儿，出去跑你那边的主人没有给你吃饭吗？他就在外面逮老鼠吃吧，这么老的猫肯定老鼠也逮不到。哎，这样吃饭不用低头，不费脖子，就让站着吃吧。这样吃的话，那个猫粮直接滑到胃里面，这样吃的多，有那个重力作用。还要吃啊？哎呦，你看你那臭鼻子，看那小尾巴，跟小鸡一样摇来摇去的，又去找去了。找得到吗？想吃什么？没礼貌啊！还要吃啊？哎呦呦呦呦呦！来，我给你倒。哎呦，又把脚提起来呀？你脚不是好了吗？我知道你脚好了。你脚没受伤了，现在拿去。前2天你这脚又好了，你现在又提起来，就给我装的，别以为我不知道，你就想要点好吃的。有时候他回来了，我没在家，他就自己跟那个冻干罐罐坐在一块儿呢，在那儿等我，跟那个罐罐一样大。这谁呀？哎，你在干嘛啊？快走！看看，过来，花椒过来，给你也吃点吧。看到没有？花椒是来者不拒的，给什么就吃什么。看看马尔的臭脚，外八，前后2个脚都外八，看到没有？可能这个动物就是这样的。花椒也外八的，看看，汉堡也外八。花椒就像个小偷一样，看看，花椒这里，这里，看看花椒来者不拒，给啥都吃，啥都能吃完。哎呀，今天难得呀，吃饱了在家里面坐会儿。什么时候出发？我送你离开千里之外。再见了，马尔，明天早点回来吧，1天回来1次吧，好不好？别让爱等太久。常回家看看，马尔。哎呦，走了，又走小路去了。不对，那都不是路，那是走的地里面。哎呦，回家了，